第95个，仙州人是如何解决人口爆炸这一问题的？仙州人在获得药师赐福尽数长生后呢，人口就不断繁衍，很快就迎来了人口大爆炸的时代。只是问题也随之而来，仙州上的资源是有限的，人口却又只增不减，这就导致了没过多久各州仙州就人满为患，饿殍遍地。但比资源匮乏更可怕的是年轻人压根就看不到希望，因为盘旋在高位的都是年长者，他们因为更早的出生，早就积累起了丰厚的资源，他们又不会因为受限将至而退位，这就导致了年长者占据的资本越滚越多，留给后代年轻人的资源呢，这是越来越少。恶性循环下，年轻人的上升通道很快就被彻底给堵死了。在这个阶级流动的通道被彻底堵死的自然年代，掌握社会资源的贵胄和失去生存目标的赫夫之间呢，开始持续不断的爆发出各类冲突。赫夫在仙州各地都掀起了起义，起义军的檄文如下：其庶权贵自受赐丰饶恩泽以来，凭高寿，居高位，执权衡，识后路，掌机密，独享尊贵荣华，而是新生青年者乘鸡犬重治之不落，是为魔音缠身，天下苦其祸乱仙州久矣，天下一时不可袖手安坐，今当群起入力，正本清源，以验四海之心。持续的内乱导致仙州人口骤减，但更大的祸乱还在后面。新历3287年，未被销毁的金人再度掀起叛乱，开始对贵州和赫夫无差别的屠戮。彼时不同阵营的仙州人不得不联合起来对抗共同的敌人。最终仙州人平定了金人之乱，金人的智能被彻底剥夺了，仙州人口也因为金人的无差别屠戮再一次大规模衰减，衰减到仙州的社会矛盾都不再尖锐的地步。也就是说一直困扰着仙州人的人口大爆炸问题，居然因为战乱问题彻底解决了。不得不说这着实是一个一点都不好笑的笑话。